中国要打压台独，是甲咱的一寡军人、公务员列为列做要制裁对象。有媒体就引用官员的讲法，呼吁若是去互中国列入制裁对象的，就唔通去柬埔寨、寮国甲白罗斯这寡国家，避免去互当地政府抓起来送去中国。针对这个话题，外交部是强调讲，咱台湾是主权国家，中国无权甲咱管。 5月20号和27号，中国对台湾无明确的界线一直侵扰。中国甲国军自动定军新建大队立委甲民众列做处罚的对象，想要管台湾人。有官员提醒民众，若是互人列做处罚的对象，应该尽量避免去柬埔寨、寮国、甲白罗斯亚这些国家，才袂互人列去中国。我们作为主权独立国家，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所以中国对台湾并没有任何的管辖权。中国对于我国人 施加所谓的跨国镇压这样子的威胁，政府呢除了与国际社会加强反制合作之外呢，外交部也与各个外管持续的密切关注可能的情况，强化外管的紧急应变机制。 目前台湾甲这3个国家主要贸易往来，白罗斯亚是手工具甲航空器的零件，贸易总值6930万美金；柬埔寨是自动车的零组件甲专用器，贸易总值是6.10亿美金；寮国是以调制饲料甲二爽粉较济，贸易总值超过6000万美金。目前寮国互人列做3级警示，避免前往；柬埔寨是除了无威胁性、电5个性，互人列做4级的红色警戒，爱赶紧离开；其他地区是避免前往。白罗斯亚同款嘛是红色，爱紧离开。外交部表示，会对各国政治、治安甲法治环境进行风险的评估，适时发布旅游警示，提醒个人爱谨慎评估海外旅游行程。3个国家它的一个特色，简单讲，就是它可能比如像柬埔寨跟寮国，它在经济上是相当依赖中国的那基于经济的利益，它有可能愿意去配合中国那白俄罗斯本身，那当然也跟中国有很多的一个贸易本身的关系但基本上我个人相信西方国家是不可能去支持中国这种做法。学者认为中国的做法效果颠倒歹，另外对中国军机军舰的干扰，想要向国际社会宣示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嘛敢若会加深周边友台国家对中国威胁论更加不满。公视新闻采访报道。